哦，你好，你好啊，嗌嗌啊嗌戏，嗌客家话，客家话，我系邵大伦，邵大伦，邵大伦，系 ，and today 啊，仲即系啊，台湾嘅歌手，香港嘅歌手，诶，模仿 in 唱歌 ，put together， 是什么之类？这一段表演不管怎么样，把握一个要点，一定成功，好吧？好。要快，见好就收啊！就十五秒内把这个太短了啦，十五秒太短，前奏都不止了。制作人安排你在最后面，不是压轴。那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里面会有消防旗吗？应该有吧？没有，不能先破梗。哎，消防旗要不要听他唱一个？要，真的哈。黄旗老师，欢迎 Ricky Shaw。你可以笑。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人们说的天空蓝，是我其中那团白云背后的蓝天。哎，十五秒到了，是太阳，太阳，表演结束。谢谢邵大伦的没有，谢谢大家。谢谢，非常欢乐，我们就真的给他好好唱一下。但今天有个重点性格，就是我今天把这个词呢，自己非常用心的把它改成那个台湾味，自己非常用心的改成闽南语。对对，我把他的词全部都改过来，这样子，对自己写的，真的用心，用心的，对，真的是很棒。好，不是刚刚这一句话，掌握节奏，没有感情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没有灵魂的。我在旁边看到你嘴角都没有感情，你又不是。你如何安定我的心？那没办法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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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把握人生最后一场演出。没有，邵大伦带来《比我幸福》。耶！哎，兄弟，想唱歌好不好？头前的事情，表演哦，犹原比在我的胸口笑，切起舞，讲不出嘴的感情，好厉害啊！点点无话，阮拢无表情，抱着你的暗暝，天光就要离开，螺丝风，螺丝风，就乎你的眼神，大牛哥，大牛哥。在是渐渐看不清，你比我好过，吃袂用嘴，我拢会抽脱，痛苦嘛袂后悔，爱情嘛不免讲歹势，因为我要成全你的美丽，请你一定爱比我好过。好悲伤，求你的感受，目睭是渐渐
幸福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你去站在我的车头前面，劳斯莱斯。告诉少博会了，哎呦，太棒了！比我好鬼，好鬼，比我好，因为幸福的那个耶，那大家是用好，好就没有后面没有尾音嘛，它是入声，比我幸福。阿德伯啊，对，你看是不是很用心？对啊，对啊，所以他在艺能界挣扎了很多年。所以今天这一次，他每次来，我都劝他，对，人生要找到自己对的方向。我还是觉得没有什么安全感。是是。不过那个刚刚，上次宪哥讲过，如果没有萧煌奇的话，你说的黑是什么黑？我好像带你说的白是超级白。喂，我了。别那个。